师傅又在研究，说这个下面咯响的，不知道什么情况。哎呀，这个都掉了一颗钉子了，这个钉子都掉到哪里去了都不知道，感觉挺危险的，所以说要经常检查呀。 今天本来是去农贸拿点货的，这个车子有点问题啊，我现在搞了大半天了，今天下午都没有出摊了，啊，光背个包出来啊，做个样子，搞了好久了。车子久了毛病多啊，它那个比较有很多地方要弄得安全一点，下次去哪里就放心一点。 这师傅还在搞啊！也那个车子也花了，保险买了1000多，然后这个修这个的话去了580多啊，这个单子这里啊，所以说车子啊，就是我这个50车啊，现在也是17万公里了，我的车子17万公里啊，然后大毛病没有啊，就是小毛病啊，就是有啊。 然后大家觉得这个50车到底值不值得买啊？这个50车是值得买的，现在赔了我大概也有啊，以前我买的是2手啊，但是2手的话不能说啊，这个以前这个车是很值得买的。第一个是我们柳州市的，这个又便宜又经济又实惠，而且总厂就在那边了，总厂就离这里大概也就700米。 这样子啊，700米是1000米这样子啊，没有1000米了，就是最多700米这样子。所以说维修起来它很方便了，像这种零件的话，直接到厂里面拿的啊，然后加上这个本身啊，我们这个柳州这个50车也不错啊，因为我每次都说来修车啊，大家都说这个车子啊不值得买，什么不是的，因为我的车子出了小毛病，我也喜欢让他来看一下，因为。 如果你不对它好的话，它也会，是吧？把你丢在路上。因为我又换了机油啊，因为一般的话我都是1万公里换一次啊，所以说有时候我开的也比较多啊，是吧？这个车子在我手上几年啊，3、4年啊，被我开了，现在已经开到了17万公里了啊，17万公里啊，这个车子还是不错的啊。 因为这以前的话，啊，来回家里面的话又一直用啊，我觉得这种车子开个30万公里都没有什么啊，但是你一定要保养好啊，保养就是换一个机油嘛，其他的啊就没什么，但是大问题没有啊，一般都是小问题啊，就是这里一响那里一响，这个都不会出现什么问题啊，就偶尔就是轮胎漏气了啊，其他的都没有什么的。 所以说这50车是很值得买的啊！从我刚开始啊没有车子到有车子，当然这个车子啊一直陪伴着我啊！我希望以后不管是怎么，如果有钱换车了，这个车我也不会卖的啊！有感情啊，这个车子啊，这个车从经历我没有车子到有车子的一个转变，然后没有车子到有车子的时候会非常开心的，包括现在也是啊。 啊，能躲太阳，啊，能躲雨，是吧？还有空调啊，空调也很冷，该冷的冷，该热的热啊，所以说很值得购买啊。像你拉点普通的一点什么小点的货啊，都可以啊，空间也不错啊，真的50很值得买啊，是吧？今天就这么多了啊，一起花了差不多2000块钱了，一起啊，连保险一起啊。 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啊！我去那个批发市场看一下啊，要每天今天啊现在又下雨，这个也不好弄啊。本来这段时间卖点香蕉，卖点菠萝啊，今天中午的话比较热，到现在这个时候又下点雨来了，也不是那么好搞的，所以说
50车值得推荐啊！拜拜。